大家可以看到整个画面真的是非常细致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吉雷，今天又来到我们的开箱时间啦。那各位看到标题呢？没错，我们今天又是来介绍电视盒啦。今天要介绍的这一款呢，是我们小云推出的8P 智慧型语音电视盒哦。那我们把它的正面给大家看一下吧。哇哦，各位可以看到呢，它上面就写了蛮多它的特点的哦，像是它有写说它使用的系统是 Android 10，以及它也是支援 2.4G 以及 5G 的 WiFi。那上面甚至还写说可以解码 H.265 的一个素材。那这一次呢，他们也是搭载了 4G 的 RAM 以及 64G 的 ROM， 基本上这个配置在电视盒上已经非常够用了。那它也是支援蓝牙 5.0 的哦，我就现在快速的开箱一下吧。首先打开呢，各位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机上盒的本体。那我们先把本体给拿出来，上方的部分呢，各位就可以看到它有一些配件，像是有这颗5伏 2A 的一个变压器。那各位可以看到呢，它这个接口是非常特别的哦，因为他们同时有支援了3种规格，就是像是欧规啊、美规或者是陆规等等的。那因为我们这边台湾呢都是使用这个美规的哦，那可以看到呢，它附上这个美规的插座给我们。那这边呢就很简单的把它接上去，然后旋转一下就可以咯。那接着呢就有它一个 DV 转 USB-A 的一个电源线，以及不可或缺的 HDMI 线一条啦。那这一次呢，它附的遥控器也是有语音功能的哦，只可惜的是它上面呢少了一个滑鼠的按钮，因为其他电视盒呢，通常在遥控器上都会有那个滑鼠的按钮，可以在一些没有办法用这个一般的遥控器操控的地方使用，像是我们等一下会介绍到的一个 Netflix 滑鼠版。不过大部分的 APP 还是可以使用这个遥控器正常使用啦。接下来呢，它就会有一个说明书，那这个说明书其实有吓到我啊，因为超厚的。各位可以看到，对它厚的原因呢，是因为它基本上把它会用到的一些新手教学呢，全部写在里面了。所以如果各位在使用这个电视盒遇到一些问题，翻这本说明书绝对不会错。再来就是这个小云8P 电视盒的一个本体啦。我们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它整个外表呢是一个非常银色的一个设计。那整个侧边呢也是有利用这个波浪状去增加它的一个散热面积。下面呢也有4个软垫去进行一个止滑哦。那各位可以看到背面呢就是它的一些传接埠啦。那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 DV 孔哦，以及 HDMI， 还有光纤的一个网络传输埠，以及一个 USB 孔。好的，那以上这些呢就是它盒子里面会附的东西啦。那我们就赶紧的来上机实测吧 ，Let's go！ 好了，各位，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开机页面。那开机的时候呢，它就会有语言设置啦。那这边呢，如果我们要繁体中文的话呢，先选择这个中文香港的部分。那我们是往下按继续。那继续之后呢，它就有一些免责声明啦。那我们就一样继续就好。那接下来就是遥控器配对，我们就照着他说的按下加减键。一起按配对成功，就是这么的简单。我们通常就是用台北这个标准时间，那一样按下继续。那这边呢，我们就是一样设定 WiFi， 我们连线成功了，接着继续。有一个应用需要预装，完成。好了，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到它这个整个的 UI 界面。那 YouTube 这边呢，我们就先给它安装一下。好，那可以看到整个 YouTube 也是还蛮顺畅的。那我随便呢播放一个影片来看一下，它现在是使用 4K 在播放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播放顺不顺。哦，大家可以看到整个画面真的是非常细致哦，再配上我这个 4K 萤幕，简直是完美。OK， 那现在呢，就是准备来介绍它的一些 APP 啦。那首先呢，我们先介绍的就是它的这 APP 呢，里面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一个电影哦。那整个页面的摆设方式呢，也是非常的好看，然后整个 UI 呢，也是非常的顺畅的哦。像是《鬼灭之刃》这个油锅篇也是已经有了。那可以看到上面呢，也是有一个 Netflix 专区。那这边呢，就是 Netflix 比较自己原创的一些电影啊。那像是右边这里呢，就是一个迪士尼 Plus 的专区。那这里呢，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多迪士尼的一些资源啦。那右边这个杜比呢，就是支援杜比音效的一个电影。看到这边也是有蛮多部都是有支援的哦，但是前提是你的播放器呢，也要有支援杜比音效这个
播放，不然会变成没声音哦。那我们先随便来播个 4K 的片源好了。那各位呢可以看到按下 Menu 键之后呢，它会有一个繁体中文的字幕可以选择。现在呢就可以看到下面写说正在加载字幕。可以看到底下的字幕呢就会变成一个繁体中文。那音轨的部分呢也是有一个杜比音效的图示，表示说你按下这个之后呢，它就会说开启这个杜比音效。那像我这个萤幕呢没有支援，所以按下确定之后它就不会有声音了。那各位可以看到右边下面就会出现一个杜比的一个图案。好，那这个呢里面就有非常多等你们自己来发掘。那比较讲的是这个最右上角它的直播呢跟这个电影是放在一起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到了直播之后呢，就可以选择我们的台湾嘛。那这边比较可惜的呢，就是因为它没有按照这个台湾频道的顺序，所以就会像这样子是一个乱跳的状态。它有些有对到，有些没对到啦。那我们按下 menu 之后呢，它就有一个节目表，可以看到说，它几点几分会播什么东西。现在我们看到这个8大戏剧 HD， 可以看到它有一个返回的图案。那这个呢，表示说它有一个回看的功能。像我们现在呢，就可以来回看，那它现在就会直接跳到那时候回看的时候，就是这么的简单，就不会像其他电视盒呢还要另外跳转到其他 APP 这样。这边呢就是大概有这几台啊，我快速的带大家浏览一下。那各位呢可以自己来发掘一下。好，那接着我们来讲一下他们其他国家的部分。那其他国家呢，对，也是非常多的资源哦，像是港澳啊，或者是大陆这个部分，甚至北美、日本、韩国这边都有。那比较特别的是，它有一些频道呢，就是专门在播放一些像是科幻剧集啊，还是什么的，那它就一直重复播那个电影之类的。这边分类的部分，你也可以直接去做点选。那如果你要直接回看的话，也是可以直接从这个页面就直接按回看，不用到我刚才那个页面再进去按。那这个就是它基本观看直播以及电影的一个资源。对，没错，各位可以看到呢，它终于更新了这个 APP 啦。那现在呢，它是已经把我们台湾常用的一些频道呢，都是有照它的节目顺序去排哦，真的是非常的棒啊。那这边呢，也要来跟大家介绍它遥控器的这个语音功能哦。像我们现在呢，要看东森幼幼台好了，我们就是按下这个语音按钮，按住东森幼幼台。它就会非常快速的帮我们转到了这个东森幼幼台哦。那假如说你现在想要看体育台好了，体育台，它就会帮我们转到未来体育，对，就是还蛮方便的。那像是我们要看电影啊，如果要在这边找觉得很麻烦的话呢，我们也可以按下这个语音按钮，按一下之后呢，它会到一个语音搜索界面，就可以说《鬼灭之刃》。它就会直接搜寻到所有有关《鬼灭之刃》的电影啊，或者是动漫，这真的是超级无敌方便的，好吗？各位如果购买这个电视盒呢，就可以多多利用它这个语音的功能哦。我个人是觉得还蛮棒的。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它还有一个就是专门为儿童设计的 APP。各位可以看到呢，就是它会有一些我没有看过的卡通啦，毕竟我现在都已经成年了，我不会去看这种卡通。但是对于小朋友来说呢，他们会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看的卡通。那各位呢，就是可以从这边呢去点播，也是还蛮多资源的。那像是这里呢，也会有一个直播的地方。那直播的地方呢，它就是把你一些像是东森幼幼台啊，或者是西恩卡通台啊之类的，某某亲子台也有，就是都帮你整理到这些地方去。那比较特别的是，它有一些像是宫崎骏系列啊，还是哆啦 A 梦系列，就是它会帮你整理出哆啦 A 梦的一些影片，那就是一直重复播这样。好，那最后呢，就是它这个合家欢哦。对，没错，各位看到它这个画面就知道这是一个 K 歌软件。那可以看到呢，它这边有像是经典金曲啊、热门 MV、戏曲、儿歌、演唱会等等。那像它这边的热门榜单呢，比较偏向大陆那边，所以
我真的比较少听过啦。但是我发现它这个歌曲也是还蛮多的各位可以从这个歌手点歌里面去找你们要的歌手，那基本上还蛮多歌都有的像是港台组合好了，我们可以看到有911啊，那里面呢就有很多的歌曲，然后我们只要按下加，就是一个点歌，点歌完之后呢，我们就会到这个已点歌曲里面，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是我刚才有点的一个歌曲。那我们接下来呢，因为版权问题，我就先把一些音乐都给归零。那像是这里它就有什么适应啊，它就可以调整它这个的大小，像现在这个看起来就是比较像我们在外面 KTV 全屏的一个感觉。那如果是这个就是会有4:3的一个裁切，各位可以看到它这边就会有一些像是你要原唱啊还是伴唱，我们只需要透过这个按钮呢，它就可以去做一个切换，真的是还蛮方便的那像是左上角也会写说下一首呢是什么歌曲，那我们只需要在要唱歌之前呢，先点完一轮就可以开始一起唱咯。比较可惜的就是它没有办法用手机呢去做一个点歌，就必须要把我们点完的歌曲呢唱完之后再来加其他歌曲啦。那像是 Netflix 啊，这边 Disney Plus 也是都可以去做一个登录观看的。还有比较需要注意的呢，就是这个 Netflix 它是属于一个滑鼠版所以我们一定要用滑鼠去做一个登录，这样子才能去做一个观影。那 Disney Plus 目前是没有这个问题，所以我们就是登录账号之后呢，就可以去观影，只是说它的片源是1080p 这样。那我们这个软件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就是可以去做一个投屏，然后等它这样子完之后呢，就代表说你可以开始投屏。好，画面就轻轻松松的连上去了。那右边呢，就可以看到它现在的网络速度如何啊，真的还不错用。好的，那我们今天影片呢也大概介绍到这边咯。各位觉得这一款电视盒如何呢？我个人是觉得啦，它比较可惜的点就是它的一个电视台，它的电视台没有按照我们台湾非常习惯的，就是像是25台啊、东森幼幼台，或者是说55台啊、TVBS 电视台之类的。那也是希望他们后续呢可以去做一个改善啦，毕竟那只是一个软体方面的问题。那还有一个比较不方便的点呢，就是它的一个遥控器它没有一个滑鼠的功能，我个人也是觉得非常的可惜，因为像是在用 Netflix 啊，可能还需要另外购买一个滑鼠来操作。那其余部分呢，像是它的一个回看啊，或者是直播，甚至是它一个 KTV 的一个软体我个人是觉得都非常的棒。而且它也跟其他电视盒不一样，它是去 APP 做一个整合，不用在那边切来切去的。像是它的一个正常直播电视呢，也可以去转一个回看，这应该就是它与其他电视盒比较不同的地方吧。那如果各位呢有把影片看到这边的，你们有福啦，因为厂商呢，对，没错，又送给我另外一台啦。那这一台呢，就拿给你们去做抽奖吧。那抽奖的关键字呢，就是看戏追剧买小云，就是要高清，我也会放在底下这边。那各位只要在影片下方呢留言这个关键字，就有机会抽到这一台小云8P 智慧型语音电视盒啦。那在抽奖之前呢，也别忘了先帮我按赞、订阅、分享给你身边的所有朋友咯。我是杰，我们下一集影片见咯，拜拜。